OK，大家好，我是韩路遥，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一期 CF 的解读视频啊，也是一天辛勤的劳作结束之后呢，回到家里啊，打两把 CF，领了一把苍龙，这把苍龙啊，我是非常的喜欢，之前呢还花过这个 QB 啊，去专门去买了个7天的，那个时候我记得我注册个的小号啊，搞直播，然后专门买了个7天的，现在直接送永久啊，他这个永久的资格估计是要那个，就是每个月都要上去打一打啊！你要不打的话，就给你没收了啊！这个我感觉还是挺爽的。然后这个灵狐者也是送了一个永久的，科尔特也送了一个永久的，这一套我感觉还是挺不错的，啊，非常棒啊！我也是随便过来打两把，现在也是非常的菜了，但是我也不怎么想练啊，因为这个体力跟不上啊，玩游戏的体力跟不上了。虽然说还是这个年轻小伙子啊。就感觉很软啊，很疲软，不够硬啊。这个可能也是经常是久坐啊，缺乏锻炼啊。像以前干活的时候，虽然这个身体上很累，但是明显的感觉就是，你身体消耗的大啊，吃的也多啊，是身体感觉非常的硬朗啊。每天作息什么的也很规律啊。现在就是经常坐在那里啊，晚上又熬夜啊，因为感觉每天时间都过得非常的快啊。就是利用下班的这些时间啊，多熬一点啊，多玩一点。就这2年也是感觉这个时间飞逝啊，真的时间过得非常的快。前2年还没有这种感觉，就是有机会的话，就让这个节奏慢下来啊，好好的去放松一下，享受一下啊，不要每天都显得这个匆匆忙忙的啊，也不知道到底在忙啥，每天反正就是忙也没忙出个什么成绩来啊，这就让人感觉很惭愧啊。今年的话，这运气也是不怎么好啊。今年从一个大公司离职啊，本来以为外面有不一样的世界啊，结果今年也是非常的坎坷啊，现在还有2个月的工资没有要回来，非常的无语。好，咱们不扯那些别的啊，咱们扯一扯开心的事情啊，扯一扯开心的事情。昨天呢也是做了个梦，我靠，这个梦真的非常的恐怖啊，梦见我去嫖娼去了，好像去上网去了，然后突然就。好像是去上网去了，然后上着上着，突然在桌子上开始签一个协议，就是那个协议上的内容是某某某自愿与我发生关系，然后在事后我支付某某某啊多少 RMB 啊，就签这个了，正签着呢，我突然冲进来一群大汉啊，这群大汉我第一感觉就感觉像这个便衣啊，我一想这完了，我靠，这逮到这估计身败名裂了，而且我还没动手呢，我这要是真的，这个嫖了，这个抓了，说实话，虽然说也很难受吧，但是起码你这个嫖了，我手都没碰到，我靠，我就直接要被带走吗？我都很恐怖啊！当时我一看，反正我还没动手，手里只有这个协议啊，我是想把这个协议赶紧是扔到窗外啊，能拖一会儿是一会儿啊。结果那个玻璃还是个双层的，直接板板正正啊，卡在那个两个玻璃中间。警察直接小照一拍，哎，直接人证物证俱在啊，来把小银镯子戴上吧！我当时真的是悔不当初啊，我怎么能做这种事情呢？啊，我这个我一身正气，我怎么干了这种事呢？我怎么就鬼使神差的来到这里，还要把这个协议给签了？我签那玩意干啥？那不是自己给自己留下证据吗？我靠！我真的是越想越悔啊，越悔越气。这个时候我醒了，我靠，很恐怖啊，惊出一身冷汗。我说我怎么能干这种事情呢？这个我要跟大家解释一下，因为梦境它就是把你记忆中的碎片随意的、随机的去拼接啊。你不要说日有所思，夜有所梦，是有这种情况，但是你可不能说我做梦都想去嫖娼啊，这个可不能瞎说啊，可不能乱传，因为。梦呢，它就是一种随机的一种拼接，它不是一个具象的，它是一个抽象的。而且梦境呢，它是不受控制的，你没法去控制自己要梦到什么，去怎么去走向。但是你在回想起来啊，想把这个画面想在你脑海中呈现出来的时候，你要去脑补了，所以说它才会变成一个具象的，它是一个随意的一个拼接。就是说，很多人总梦到自己在大街上或者在一个公共场合。或者又是总是跑到这个男生啊，总是跑到女浴池里啊，这个就是突然发现自己也没穿衣服，很尴尬啊，就总梦到这种场景。你说他就是变态吗？那肯定不是变态啊，你
这个梦境啊，是不受人控制的。你不要说我是做梦都想去嫖啊，吓坏了！我靠，我这万一这逮到这工作啊什么的，这乱七八糟的就全完了呀！这要传出去，这怎么活呀？这要真是这种情况的话，我直接出国啊，找一个荒野啊，直接在那打野去的，荒野求生，这没脸再见人了。那说到这个呢，今天下班的时候啊，我在这个我住的地方那个公寓门口啊，我也看到一个保时捷啊，保时捷停在了门口啊，非常新的一辆保时捷，我靠，一看就是有钱人停在门口啊，一位这个非常，一看就是非常好看的一个什么少妇啊，还是说什么女孩啊，就是反正挺时尚的这种感觉啊，就是这个保时捷的下来，然后呢，当时在递给这个车主一些东西啊。而我就在想啊，他是住在这里吗？他是和我住在一个地方吗？我们这样的，我这身份才能住这里啊？这个社会底层工作者，他这我靠，这车开这车能住这里？当时我瞬间我就在想入非非啊，这是什么情况？我当时就在想啊，有钱真好，这女孩甘愿住这里啊，随叫随到，这出租房弹丸之地啊，这里每天早上啊，住的都是一些外卖员。还有，民工，他们起得老早了，每天早上都哐哩哐啷哐哩哐啷，响得老早了，而且时不时还来了个这装修电钻。我说他能住这里？哎呀，人家有钱人根本都不需要去做那种有带有危险性质的去嫖娼，根本不需要啊。人家女孩专门是专属的啊，定制的啊，啥都有。我在想，有钱真好，但是我转念一想啊，这万一是人家家人怎么样的呢？人家万一就是来这体验生活的呢？还是我思想龌龊啊？这个我检讨，我检讨啊！活得这么失败不是没有理由的啊！思想太过肮脏啊，太过下流啊，下贱啊！呸！但是我坚信啊，世界是美好的啊！我那些想法应该是不成立的啊！但是有钱还是好啊，确实还是有钱好啊。有钱就是挺自由的，想去哪就去哪，想躺平就躺平啊，想去玩就去玩，那多好啊，非常的舒服啊，不像咱现在每天像牛马一样，闹钟一响就要起床啊，一点儿也不能晚，晚一点儿就要迟到啊，迟到就要扣钱，这个也是非常的苦逼啊。所以说我今年回去啊，就要给家里开这个动员大会啊，把我爸我妈叫过来开个会啊，动员大会。我说我之所以活得这么累，就是因为你们年轻的时候不努力，但是呢，我不怪你们。现在呢，为时还早，咱们要携手共同奋进啊，共同去努力起来。一个5年计划啊，为了我的财富自由啊，咱们要继续努力。未来是美好的，未来是充满希望的啊，咱们要再加把劲儿。现在还不是停下来的时候，还要继续往前冲啊，努力，努力。努力，给我爸我妈下达一个这个5年计划，让他们就是要达到相应的一个目标，然后为了我的一个财富自由，我到时候我就想了，这个财富自由之后呢，我就把我老家那块地啊，老家有一块很大的地啊，就不种粮食了，直接全部种上竹林啊，全部种上竹林，我在这个竹林深处呢盖一间小屋子啊，我就在里面休养生息啊，修身养性。不问世事，远离人间烦扰啊，这样，这个也是非常非常 happy 的一件事情啊。这个上班的终极意义，还是说是不上班啊？好，咱们不扯别的了，咱们看一下游戏的一个情况啊。第一把打的是孤独小镇啊，孤独小镇那是对面是第一把是完全没有一个对面完全没有一个能够威胁到我的啊。这一把咱们打了一个潜艇啊，这一把对面稍微的会玩一些。咱们首先选择一个全压啊，这边听到了他把队友打掉了一个声音，然后狙掉啊。这个苍龙配上科尔特还是挺舒服的啊，比配沙鹰还舒服啊。这科尔特也是挺好，挺符合现在版本的一个调性的。但是这个苍龙呢，就显得有一点，就是说他切枪啊，如果在近距离一枪打空之后呢，很难再开出第二枪。所以说这个比起幻神来说，还是切枪速度上、性能上确实是差了一大截儿啊！这在一些非常极限的一些情况下，这很难去反杀的。然后咱们看一下这个队友啊，队友我从他的步伐啊，从他这个
感觉出来，我感觉都很难很困难。现在已经变成了一个四打四啊，队友是手持一把毁灭啊，慢慢的去向前去靠。然后呢，这个时候对面已经是把包都下了啊，包都下了，下在了 A 点啊。咱们看一下这两位队友的一个处理啊，一个非常仔细的一个收点啊。然后一枪啊，这枪甩的也是非常精准啊，非常的帅啊。对面呢也不是说有多么的厉害啊，他在就是只剩自己的时候也是很慌啊，也是很慌乱啊。这个明显可以是藏起来拖一拖的，他非要跳下来啊，跳下来还没有打到。OK，这个时候我又来一个复活中路丢个烟啊，想直接前压一手啊，因为对面毕竟人手不是很够嘛。然后我想前压一手，在这里架一下啊。可惜的是，对面没有从中路选择出啊，没有说中路选择出的话，咱们就可以听到了一个枪声啊，听到了一个逼仓的一个枪声啊。咱们直接选择一个偷屁股啊，这个偷屁股应该是没啥问题的啊，直接这个还在架着逼仓啊，完全不考虑屁股的问题。咱们也是收一下点啊，收点非常的仔细啊，职业素养啊，这叫职业素养。可以看到啊，我这个好习惯啊，这个收点啊，收点收的非常的仔细，哪怕以后就是年纪了，在 ICU 里插着管子，还剩最后一口气啊，你说让我打一把 CF，我还是要收点啊，这个不让收点，宁可不玩。哎，可以看到非常具有这个职业选手的一个潜质啊，但是光具有这个潜质没用啊，没有这个命啊，咱。所以说，也只能自封一个民间啊大佬啊，收点 S 级选手，呵呵，开个玩笑啊。希望大家也能养成这种收点的一个好习惯啊。这边我本来想在 B 道压一手啊，但是后面又想一想，还是跑完 A 点吧。这个 A 点感觉防守很空虚啊，感觉他们要爆 A 的一个样子。中路看一下，没有。那咱们看一下这边的话，我选择了一个在 A 点的一个这个防守啊，咱们看到队友很自信啊，扛着一把大炮就上去了。这个如果突然跳出来一个步枪啊，他是绝对打不到的。所以说我是立马是帮他架在了前面啊，他看上去好像很专业啊，慢慢的排点啊。我也是跟随他一起上去吧。这个时候上去之后呢，突然发现这个队友爆点啊，说中路已经到了。好，那我就立马回来防守在家里啊，看一下这是什么情况。苍龙确实看起来确实帅啊，这把狙真的是我认为是颜值最高的狙，手感也非常的棒。那个时候 S5 啊，S5 还在用苍龙，职业比赛上还在用苍龙，还没有毁灭。那个最高只出到了天龙啊，还没有毁灭，所以说大炮的话只能用苍龙。那是我最喜欢看的一届比赛啊，大家都喜欢用这个苍龙 S5 那一届比赛，我最喜欢的狙击选手有这个田丰啊，还有这个 AG 的李思南。他们用这把狙击枪呢，也是创造出非常多亮眼的一个表现。好，这边一个前压啊，直接是把这个最后一名敌人给收掉啊，非常勇猛。每逢打得这么比较顺的时候，我就有点害怕，到时候我要把我这个 ID 给改一改啊，不能再叫天天秀士了，这样很容易让人感觉我就是一个开挂的啊。这边又是一个前压，然后把这个收掉之后呢，第二个，哎，这个水了，很难受啊。就是说近距离开枪之后呢，就很难再回得来了，因为毕竟扛着巴雷特啊，移动速度也很慢啊。然后这边就看队友的一个发挥了，看到这队友，我真的是心里五味杂陈啊。虽然说对面也不厉害啊，但是这个队友看这样一个步伐是很难靠得住的啊。咱们看一下队友的发挥啊，队友这个时候中路明显就已经过来了啊，还是没有管。这个时候他非常执着啊，看到一个子弹的轨迹啊，非常执着，这个瞄一道，家里已经过来两个的队友都爆点了，还是要就死死的瞄这一道。好，那这样的话也是比分来到了5比5啊，决赛局啊，决赛局，我也是想把这一局给他拿下啊，其实拿不拿下都无所谓，但是我还是比较想给他拿下的，然后再前压一下，这个发现 B 道没有啊，B 道没有，基本上就是打一个，反应很快啊，立马就看打这个 A 的队友还说啊，我守 B，你们去吧，我靠，那 B 都没人，你守他干啥？这边我也是水了啊，我也是水了，毕竟这个枪法还是说不太行啊，枪法也是不太行了。这个如果不水的话，这一把其实没什么压力的，但是由于咱这个枪太水啊，
导致这一局也是很难受啊。但是最后也有一个很搞笑的一个画面啊，咱们一起看一下啊。啊，这一把没有打掉，又是这个枪没开出来，直接被爆头了。然后咱们看一下队友啊，队友这一把非常的给力啊，也是让我感觉到就是非常 nice 啊，这个队友，他是直接撞人去了。这个时候其实强拆包我不知道能不能拆得掉啊。但是他是选择直接一个找人，非常勇猛，好，又干掉一个这个霰弹枪，然后现在只剩下最后一个了。我开了，夸我兄弟，快夸我！我操！什么情况？